OK，原始兄弟我来了哦，然后我们上一局打到哪边，我们就从哪边开始啊。好，上一局打到了耶，羊角底海象长角甲鱼甲龙，长颈龙讲了吗？来甲龙也看一下哦，很有名啊，里面很多那种恐龙。真的是非常帅哦！你看秒杀，你其实不用打啊。可这只好可爱哦！啊，我现在已经弄到这里了，我们主线继续下去。为什么好爽啊？非常的耐玩哈！你们要看世界玩家的，就是看下面的左下角那边有个聊天室，而且每天都有些钻石奖哈。好像我们这边挂机时间，我们就拿到多少 A，我们就可以一直冲上去哈。哦，这边可以换一些新装备了哈。唔知是咧内生几点的哈。像这边一样，什么鬼门又开了啦？这边就稍微升一下就可以了。我现在已经打到这里了，我就是打不过再看看吧。目前是都打得赢了。等不过再检讨了。不过我觉得可能快打不赢了啦。哎，有配饰了！听到我尖叫了。那配饰会放在哪边呢？这里吗？哇塞，那配饰也可以再抽一顿呢。哎，那之后可以讲配饰箱啊。是的，是的，超耐玩的哈。